好，我是圆圆。看今天的太阳这么大，天气这么好，走，我们一起出去吃顿好的吧。江就是这里，这是一家韩料店。嗨，我已经坐下来啦，这是我点的部队锅，这一份是年糕三姐妹。我前面还有一个电视机可以看韩剧。部队锅我们先让它煮着，我现在吃这个年糕三姐妹，现在吃这个笑着的鸡蛋，它中间还带了一点点糖心。全是那个甜辣酱的味道，韩式辣酱。看这个。下面吃年糕，它这个年糕很大一根，很有嚼劲。我终于吃到这种酸萝卜了，好好吃。这个是小饭团，一口一个。真的好喜欢吃这个萝卜，甜甜的不酸。吃年糕，你们会吃年糕条还是年糕块？我更喜欢吃这种条状的，因为嚼起来更有嚼劲。鱼饼，这个有点意思，炸的海苔卷，里面还包的有粉丝哎。现在部队锅应该快好了。它是有2种午餐肉吗？这个是不是午餐肉？我现在吃一个普通的。这种应该不是午餐肉，吃起来弹弹的，还有股海味儿。这个好好喝，浓浓的哈密瓜味儿，下面好多辣白菜。直接吃冰冰凉凉的也很爽，煮的会很暖和，冬天吃起来很舒服。其实这是我第一次吃部队锅。西葫芦。西葫芦很清香，脆嫩脆嫩的。炸猪排，很厚一片，配个萝卜吃。金针菇，把泡面放上去。哦，现在应该快煮好了吧？果然泡面才是部队锅的灵魂。这家店整体的装修风格真的特别的韩，就很有请回答1988里面的感觉。我的天，他居然要从后面滑走！大家看到现在饿了没？把看视频的时间打在公屏上。但整体说实话，它这个锅都没有一个特别的汤底的味道，就感觉是一锅煮菜煮面。我现在觉得最好吃的是泡萝卜，然后是喝的奶，第3才是泡面。带了坨黄油。这是我自己加的黄油，我现在真的不知道为什么吃什么都喜欢加黄油。黄油跟部队锅很配。最后一小碗，